谢谢大哥。我是Bonnie，欸，今天要恭喜巨星豆哥，对，谢谢入围金钟奖。哎呦，对了对了，对了对了，好，那你觉得谁最不会得奖？最不会得奖？对，因为刚刚大家都问你说谁最会得奖啊？最不会得奖就是没有入围的你什么话？太会了，哎、欸，你好会啊！Sorry， 开玩笑的，对吧？我觉得入围就是很棒的肯定，但是没有入围其实也没有什么，因为其实节目只要做下去，然后只要一直持续。就有一天有机会被大家看见。嗯嗯，就是一直持续做，然后不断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。做了三四十个节目才入围过这么一两个节目，不是很可怜吗？也还好。对啊，新的节目，哎、欸，有豆哥沾光，我这么可爱。这个节目我们十一月底就跟大家见面喽。嗯，在东风卫视，然后周日跟周六晚上十一点。对，希望到时候可以让，因为我跟邦尼是第一次的合作，嗯、也希望在这个节目上大家爱上邦尼，好不好？好好好。跟邦尼一起主持节目其实是人生第一次嘛，那非常幸运，然后也而且终于这么久没有搭到这么漂亮的女生，觉得非常的开心这样。然后这种就是，而且我们毕竟在节目上有不同的分工，因为她其实邦尼是一个非常有想法、有个性的女生，然后又长那么高、那么漂亮、那么白，然后我就是负责丑萌的部分，就是你是可爱的部分啊，就是我在她旁边，她根本就不用穿高跟鞋啊，那她才不用特别把脸画的白，就在我旁边就会显瘦、显白又显高，然后所以又显得。脸小，所以你要珍惜这样的工作。好好好，我会。那因为这个社会里面有太多负面的消息了，所以这一个节目就是想要有可爱的一个氛围，就是很任性，我就是这么可爱。其实我一点都不可爱，我就走酷的路线，但是我就是这么可爱。哎呦，自信！豆哥入围机器得奖机器，屁啦！真的，讲一下感言吧。感言哦，嗯，没有啦，当然就是很高兴啦，因为是。我第一次主持儿少节目，然后，哎、欸，不是第一次，哎，对，我重新讲哈，因为很多人问我说我第一个节目是什么，我都会回答全民大闷锅或是住左边住右边。那其实事实上我在大学的时候就有主持东森悠悠台的一个儿童节目，叫做小小弟弟家，只是那个时候我还不叫纳豆，那个时候是我本名嘛。所以我主持完那个儿童节目，然后我其实在大学的时候有演很多的儿童剧。那可是后来进演艺圈之后，好像就跟这个缘分就稍微断掉了。那绕了一圈，居然又有这个机会可以主持到儿少节目，然后这一次可以入围，所以我觉得非常的像找回一个初心的感觉，就是特别开心。然后好像就是因为像我，因为当时制作人在找我要主持这样的儿少节目的时候，其实受到很多质疑的声音，就是说大家说，哎、欸，纳豆的形象跟儿少合吧这样。那结果有这样的结果，那我真的非常谢谢那个团队，非常认真的。其实我们短短半个小时的节目，我们又要出外景，要上山下海，我还要去配音，然后还要棚内，还要什么什么什么。那在做的时候就觉得很辛苦，可是有这样的成果，就是真的很谢谢。会觉得自己的胜算吗？因为有小兵这些资深的入围者，还有心灵啊，对哦，燕军这些，哇，胜算有多大？我觉得在儿少的世界里面，我们没有在讲胜算这件事情。没有了，因为能够入围就已经很开心的啦，还不敢去想那么后面。因为我真的我还没有特别去看说跟我一起入围的有谁。但你刚刚讲完之后，我觉得就是我希望可以打败他们。开玩笑啦，但是开心就对了，对。觉得最大的劲敌会是谁？最大的劲敌哦，对，都很厉害啦。因为其他我都有看，就除了一些好还没看完的。大部分都看，那我觉得最大的劲敌应该是评审吧，就是评审到底喜不喜欢？对啊，然后我在担心评审一直想要给那些我们戏里面的狗狗猫猫得奖，所以我只是就是安慰奖这样。不会，如果得奖之后会想说，哎、欸，得奖跟女友求婚之类的。这太俗气了，太俗气。不是，如果没有人做过，可能会考虑。但对，有人做过就算了。第一次跟纳豆，我昨天他做我功课做到吐，整个晚上都在梦纳豆。
超荒谬，同学麦纳斯吗？有，我当然有看。他你那个手指变越长，越长，对。因为我知道要跟豆哥一起主持之后，我就开始一直研究他的东西，研究到我昨天晚上那4个小时真的做梦，梦到他变成鬼趴在我后面。刚开始，然后就整个晚上都是你。这缘分。第一次主持有紧张的事。对，吓得皮肤都变白了。对，原本很黑哈，原来其实皮肤涂很黑的。对啊，我原本在中东，在沙漠里面，心里面觉得很踏实啊，因为是跟豆哥。可是我的身体告诉我压力很大，因为我 MC 已经来40天。什么？对呀、啊，这不能怪我了吧？对、啊，就是压力太大。对呀、啊，或是就是很开心啊。一聊就问他说：“你昨天睡得好吗？”他说：“只睡了4个小时，昨天一直梦到我，然后我不知道这些事情。”他说：“做很多文工，把我什么什么都看我，人生生平都看我。”所以我就说：“我的告别是要麻烦你主持，他可能是最了解我的人。”干嘛这样？对，看我到底看了我什么？就是所有的他的综艺节目啊，然后他的梗怎么丢啊，怎么接啊，跟电影啊。所以这40天已经把他所有作品看完了。就是尽量能看都看完了。然后有一点爱上他这样，哇！我们就走这种越挖越深越爱那种，